诸佛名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诸佛名。是诸善男子善女人，皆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。这个利益了，无量无边的。有念佛之人，有四摄离光明着身，魔不能犯。这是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。啊，佛的加持是平等。问题就是我们愿不愿意接受啊，真心真愿就接受了。如果我们接受了，但是还有疑惑，在这种情形之下，如果你业障习气很重，魔还是能侵犯你。啊，你能够勇猛精进，心无杂念，魔就不能侵犯你。啊，魔从妄想生的，从杂念生的，所以念佛人没有杂念，没有妄想，魔就不能侵犯你了。